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谢颖欣。今天呢，收到大人分的邀请，我要来内衣实测实穿。那我的频道最主要是跟大家分享美妆保养，然后还有一些东京的吃吃喝喝。如果你有对这样的主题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开启通知小铃铛。我在讲话，那因为我现在对内衣的需求呢，大致上就分为两种，一种就是平常外出的时候会穿的，然后另外一种就是运动的时候会穿的。哈哈，你先下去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像现在夏天非常的热，我对内衣这两种呢有一些比较基本的需求，例如说，像我觉得内衣不能够太不透气，然后再来就是内衣要很轻盈。然后再来就是内衣要有一个一定的包覆度，所以呢，我今天等一下会跟我的朋友一起出去，那我就顺便试穿这两套。那我现在呢已经化妆化完了，所以就准备出门吧。刚在外面走一走，今天超热。来看一下现在的温度是34度，所以我觉得其实夏天的内衣呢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，就是想要有效果，但是内衣不能很闷热、不透气，或者是很厚重。因为你知道，有时候我们想要追求效果的时候，它下面的胸垫可能这样拿起来，就会觉得这件内衣蛮重的。可是我觉得这一件可能是因为它布料的关系，所以它还蛮轻盈的。而且我刚刚就走在外面的时候，我会觉得它没有让我觉得有一种好像整个闷住的感觉。再来一点呢，就是我觉得这一款它的垫子是做上薄下厚，它的上薄下厚呢又不是会把你的胸部好像挤成你知道这样子两大碗，就是很不自然。你刚今天看我这样应该算蛮自然的吧，就不会觉得好像那种就是来这里要干嘛？对，跟谁来，然后要把奶挤成那样，就是它是一种很自然的胸型，这一点也是我蛮喜欢的地方。最后一点呢，是因为它做的是那种无痕设计，所以今天如果你穿的不是像我这样子的洋装，你穿的是可能例如说比较紧身啊，或是比较薄透的那种合身 T 恤或是合身衣服，其实这一件也是很 OK。这一套现在算是体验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等消化了一下呢，我就要换上他们另外一个 Traction 的运动内衣，要去旁边的河滨公园动一下，测试它的那个包覆力啊，支撑力怎么样。我已经换好就是 Traction 这个系列运动内衣，好像两三年前吧，我就已经有穿过他们这个系列，那它这个是新款。我本来要去河滨公园，但我发现看天气好像已经快下雨了，所以呢，我就想到我朋友他家就在这附近，然后就跟他借了屋顶，想说呢，因为这个运动内衣最主要就是要测试它的，例如说像包覆度啊，然后透气度啊，还有一些舒适度，所以我就会简单的做一些运动的动作。Never knew a moment could feel so right, could slow down time like this. Everything I needed. 我刚刚已经先做了几组动作了，然后最后呢，我想说我就来测棒式。我不要你自己，哎，义气呢？义气，好，来喽！哎，一分钟了没？快了没？快点，一分钟了没了。
经做完了。这一款 Traction 其实我之前就已经穿过了，它这次新的款式有分有钢圈跟无钢圈，那我这一次试的是这个有钢圈的系列，我觉得它的包覆感还算不错，但是你不会觉得胸部这边好像有很硬的东西卡在那，在运动的时候就有觉得它好像也不会这样子乱跑，就你的肉不会就这样子挤出来，而且它的布料我觉得它是属于比较凉爽然后比较舒服的感觉。那当然啦，因为今天在这个场地我就没有做那种非常高强度的东西去测试，现在不是很多人在家会自己做健身环嘛，我觉得其实在家运动的话其实最好也要穿运动内衣，会比较有那种包覆感，比较不会有乱跑的感觉。对，所以这一套我觉得不错，而且它的背后呢有做这样的设计，就是你的肩带其实是可以拆掉做交叉的，所以它等于是会有两种造型感，配色好看。我觉得呢，现在天气看起来非常的不妙，感觉应该是快下雨了，所以今天就先结束我们的一日行测试。然后不知道大家对这个影片觉得如何呢？如果有喜欢的话，就是我会把戴安芬的相关资讯放在下面的资讯，有兴趣的话就可以点下来看。最后这个影片呢，记得有喜欢的话呢，可以订阅我 YouTube 频道，可以通小铃铛，然后追踪我的 Facebook、Instagram。下次见，拜拜。